别的事情，这个我就真的觉得我太笨了，我真的人不能太傻太天真，会被欺负。我呢之前呢有一个朋友，他非常非常临时的哦，他要去上海拍戏，对，然后因为那时候我们是在韩国，而且那天很晚，隔天忽然就得到说他要去上海拍戏的事情，然后我就跟他一起看说，哎，那你去上海拍戏，那你有那个吗？台胞证吗？他说他没有，所以等于说他没有签证的状态下，是，然后他身上呢他又没有人民币，就等于他什么都没有，说哇，那你这样你明天就要去了，那你要办落地签你也要钱啊，那你都没有钱怎么办？一次要去一个月哦，这个忙你帮不帮忙？哪有这么临时的工作、啊、有没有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跟他在一起哦，我还帮他录那个试镜影片哦，对，所以真的是这么临时。我当下想说啊，我身上呢有我在那个北京的卡片，反正就有那个银联卡，我就说那这个卡片我就先给你，我密码也告诉你，是，对，那就当作我先借给你钱。你有多少钱？40000人民币。嗯哼嗯哼。但我也先跟他讲说，因为我卡片可能很久没去更新，所以也有可能会有提不出钱的状况哦。OK， 好了，反正就去了。去了之后，后面他回来的时候，他跟我讲说，嗯，卡片给你的卡片不能用。我还想说真的假的，我一直跟他不好意思说对不起，我有没有想帮你，结果没想到帮不到你。OK， 这件事就结束了，卡片回到我身上了。就后面大概 maybe 不知道过了可能几个月后吧，我就去上海工作。我想说，哎，那我要去处理一下我卡片的事。对，好，就去银行里面，然后我就先去擦那个卡片，一发现，哎，进得去哦。一看，哦，里面怎么没钱了？钱拿光？没钱了。我就说，哎，我明明借有40000多啊，怎么会没钱了呢？我立刻去找行员，然后行员帮我看，行员还说，这卡片你有借别人吗？我说我没有啊。我说，他说那卡片离开你了，他忘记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打了一张那个单子给我，就是我的前辈00000000000的那个单子给我。然后我一看到之后，当天假日也没办法报警，我就立刻呢在我的 Facebook 上面就写说，哎呀，我的钱竟然被提光了，怎么会发生这种事？就抒发了一下心情。这时候旁边就有一些人，可能我姐啊一些人就问我说，哎，你还好吗？发生什么事？我就大概跟他们聊一下。这时候呢，我之前借卡片给的那个人，他也给我打来说，瑶瑶瑶瑶，你还好吗？我看到你的状态耶，发生什么事啦？哎，我很担心你耶，你应该没事吧？怎么会发生这种事？他也这样子来跟我嘘寒问暖。好，你这个时候你都没有想起来？我没有想起来。我的天哪，你好离谱啊！真的离谱哎。后面我姐又打来就跟我讲，她想说，哎，那你卡片怎么样？我就把卡片一切东西跟她讲，就说，哦，我中间是有借给那个朋友。她说，那会不会是他花的？我说不会啦，他跟我讲说，他到了上海那张卡不能用。她确实啊，要40000领完之后，这张卡就不能用了。嗯，我姐跟我讲完之后，看了一下那个对账单上面的日期，怎么跟我那个朋友在上海的日期完美重叠？我就发现事有蹊跷。你到现在才发现事有蹊跷？我还打了一大篇文情并茂的，就是跟他还问他说，我想请问一下你，那是不是你在上海拍戏的时候，可能卡片有移到别人身上？我还很聪明的骗他讲说，我跟你讲，因为呢，好像是在那时候被盗刷的。那我现在这边的话，好像可以查得到那个什么，就是那个、其实是有在哪里消费的证据，领钱的那个 CCTV 讲，我还这样骗他哦。他后面他就回跟我讲说，对不起，是他花的。那我后面跟这个人闹翻了，你知道吗？嗯哼。我只是觉得说，哇，就是说好心帮人要落的这种下场。你这不是好心，你这不是好心，好傻、哦。你这根本真的是，真的，我真的是智障，我承认。不是，你这感觉就是很像拿钱放在我面前，然后你说，哎、欸，你帮我看一下这个钱，我等一下就回来。是真的引诱犯罪，是对、嗯，是这种感觉、啊。算了啦，他这边都立这个牌坊了，你们还一直骂他干嘛？朋友骗好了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因为我有朋友比你还要更傻、更天真。赶快讲一个，就我们一群女生，然后就是在下午茶，然后吃饭聊天，聊聊聊，就看到一个女的，她自己玩手机，就一直在那边咯咯笑。然后我们想说有什么事吗？就一直问她，想说是不是最近有新的交往对象啊？就问她，问她说不是啊，我在玩 Tinder 啦。然后就上面认识一个男生，然后就是她知道我很喜欢猫，她就问我说要不要去他们家看猫，而且她说她自己长得很像孔刘哦。有这一段听的大骗子，有这一段。没有，重点是他说那个男生问他要不要去他们家看猫倒立，就大家就傻眼，然后就突然间都不讲话，就你看我，我看你，然后我们就说你是在跟我认真的吗？他跟你说要不要去他们家看猫倒立，
他说对呀、啊，怎么了吗？哎，我有在网络上看过那种猫盗猎的影片，很厉害，我都没有看过真实的。然后我们全部人就很生气，就说你不知道这是专门拿来骗炮的话术吗？还是他也想被骗？他就说哪有，他是说真的，他们家猫会盗猎。然后我们全部都拿找新闻，然后全部的人就是开始在 Google 所有的新闻，然后给他看。他就是想要被骗色，你为什么要阻止他？但是这种事情怎么还会相信呢？他如果想被骗色，他就不用跟我们讲啊，他就自己默默，然后就自己就去就好啦。然后我身边还有另外两个朋友也是曾经就很傻，是真的差点被诈骗。就是那时候我住在南京东路敦化那边的一个小套房，那时候有一个高中同学，他就想搬家，然后他就一直在找房子，一直在找房子，然后我就时不时五九一打开就一直帮他看有没有附近的房子，或者是我觉得合理的房子这样。然后有一天他打给我，他说：“哎，我跟你讲，我找到了，在你家对面有一个房子。”我说：“在我家对面。”他说：“对，就是你们家对面好像有一栋新盖好，对不对？”我说：“哦，对对对，有一栋新盖好的，好像才刚完工不到一年。”然后他说：“那里面都小套房，对不对？”我说：“好像是，看外面的格局应该是。”他说：“我跟你讲，他那一间比你那一间还要大，然后他还有一个小阳台，重点是房租还便宜你5000块。”我说怎么可能，我那时候房租20000，嗯，我说怎么可能15000哎，在那个地段，在蛋黄区哎，而且新盖，对，我说怎么可能，他说没有没有，我贴给你看。然后我就看了一下那个房子里面的照片，外观确实是我们家对面那种新盖好，可它的里面怎么看就不像。我们家对面那个阳台是一个这样一个人的空间，你可以走出去，你的阳台就只有这么大，就一个人的空间。对，一个人的空间，但他的阳台是那种长形的阳台。哦、然后我就说不对吧，这不是吧？他说没有没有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房东他现在人在国外。Oh my god！ 然后就是要看我的身份证或者是护照，他也有给我看他的身份证跟护照，然后我也把我的传过去给他。然后我说然后呢？然后他说没有啊，他就说如果要看房子的话，可能要汇一个3000或5000的定金。嗯、他说因为他那个也是要麻烦他朋友。然后就是，如果我喜欢的话，就直接就是给就给租了这样。对，我就去上那个诈骗网站去看最近房仲的那种诈骗案件，果真就是这种类型一模一样，就是专门在用这种，我就是骗你那3000、5000，因为我们都觉得说诈骗就是要骗你那哦10万、20万、30万，没有一个人3000、5000，你看对对啊。然后后来我就立刻贴给我那个朋友看，然后我朋友就傻眼说哦。还好，还好有你。你不要再跟瑶瑶做朋友了。哎，但是我跟他讲的时候，他已经站在 ATM 前面要转账了，你知道吗？哦，瑶瑶会说：“好，那我卡片给你。”对，谢谢。我觉得超美了，不要想要再从我身上拿到卡片，不可能。我觉得情窦初开的少女哦，因为现在手机社群很方便，交友软体很多，我觉得陷阱真的也很多。对，那像我那个妹妹是，就家里面都女生，所以家教很严，就没有交过男朋友，所以她觉得她成年了，她念大学的住宿的时候，她就是一心想要交男朋友。可是有时候她回来家里面的时候，我们会看到就是她，你知道吗？我是看女生在滑手机开始磕磕的时候，我就害怕。啊，可是想看猫倒立，对对对，是看猫倒立的，还是说什么？然后我就哎，妹不错哦，怎么样？最近有喜欢男生哦？没有啦，没有，说谈恋爱哦？不是啦，就朋友啦。我听到这种话，我都很害怕。什么朋友？我说姐夫看一下什么朋友。我看到照片，我说我觉得不像台湾人，就是那种韩星。我说你是不是去？他盗用什么韩星的照片来的？他说很帅啊。我说啊，那他在做什么？盗用韩星的照片，就是类似类似啊，对对对，孔刘吗？对对对，哎，不好说。不好意思，导播 take 我的意思，盗用韩星的照片，盗用韩星最佳代表。对，然后他就说哦，他有什么？说姐夫没有，我跟他聊半年了。我说你们聊什么？他说他在聊他在上市上柜的公司上班，然后有什么很好的薪水，然后又是特助，然后又是升迁。我说蛮好的，那你问他哪一家公司吗？他说姐夫他不方便透露。啊？上市上柜公司不能透露，那哪叫上市上柜公司？是什么公司啊？他说没有啊，就一个期货、证券、股票交易这样。然后我就开始就觉得怪了，嗯，然后有一天他说姐夫他说他想要跟我周转5万块，五万块哦，啊，因为这种不大不小的金额，请他帮他这个忙这样，然后他们就下个月就要见面了这样，他就把钱汇给他了，哎啊，就汇完之后这个户头就没了啊，人心险恶。嗯，我觉得真的好老套剧，真的很好骗。可是这种女生就是，其实在我的健身房的学员也蛮常出现的，常常都会问一些很可爱的问题啦。然后有一次我就不想认真回答她，然后我就说：“哎，老师，你那个现在很流行那个冰块机啊，都怎么练的？要吃什么？”我说：“哦，冰块机哦，你就叫你老公哦，每天都喝冰的。”
对，最好是多喝一点啤酒这样子。我都是这样喝啤酒就来了，然后他就回去就真的叫他老公喝啤酒，然后说叫他老公说我们教练说你要多喝啤酒，冰块肚子才会一块一块的、哦。你这个到底跟刚才骗人家五万块差别？可是我没有骗钱啊，我就觉得说我心里面想到不可能，他不会那么傻。就他真的就这么傻，他真的就叫他老公开始喝啤酒，而且喝完了一个礼拜之后，他老公还赖我来求证说教练真的有效吗？他们这两个也是，我说真的天生一对，真的是一个豆桃一个当机呢，真的就很呛，就哦真的不行。今晚开战吧，让你永远选对边。今晚开战吧，让你总是被参战。新形态互动式综艺。快来订阅，按下小铃铛哦！小铃铛哦。